果不其然，很快金光瑶便来到了内院。屋内传来尖锐的谩骂声与瓷器破碎声，金光瑶冷笑着出了房门。魏婴心里大惊，这是金光瑶不打算给阿玲解药吗？阿玲在哪里？要不要自己过去看看？手里的丹药小孩子能不能服用？之前周兄的病纯属瞎猫碰上死耗子，成年人还能折腾几下，阿玲可不能乱来。魏婴蹑手蹑脚地从假山后偷溜了出去，试图再去偷听，一把被周云抓住。周云翻了一个大大的白眼，这么出去是真不怕被发现，无奈带着魏婴再次飞到屋顶。金光瑶那个贱人居然敢！林淼大口地喘着气，显然已经是发狂过后的心悸加速带来的呼吸不畅。侍女扶着林淼的手，轻轻地拍着后背，给林淼顺气。夫人。侍女看到林淼嘴角流出的鲜血，慌慌张张地掏出手绢。林淼没有接过侍女的手绢，单手抹去了嘴角的血迹，冷声道：“金光善让他去死，转头就把我儿子送上黄泉路。我说我儿在阿玲满月宴抛下那么多的亲朋好友去接一个关系本就不好的魏无羡。”孟瑶、金光瑶脸方尊，哈哈哈哈哈！真不愧是金光善的种。勺儿，你按照计划带着阿玲走。林淼面无表情地说道：“夫人，你跟勺儿一起走吧，公子不会希望你出事的。”那名唤勺儿低声哭泣道：“自己从小服侍夫人，夫人素日里也待自己极好，是真把夫人当亲人长辈对待了。你先去把阿玲抱来，我亲自把阿玲体内的怨气逼出来。”林淼恢复冷静，有条不紊地安排道：“练武场那随时汇报最新消息，世家离场多少人，金光善身边仆从去向，这些一五一十我都要知道。”怨气，金光瑶居然对那么小的孩子用怨气。魏婴牙龈咯咯作响，这已经不仅仅是师姐孩子的事，是怨气居然对那么小的孩子使用，毫无人性可言。周云预感不妙，飞快地带着魏婴离开此地。谁在那？伴随着一声呵斥，一道灵力朝着原本二人待着的地方攻击道，屋檐顿时坍塌了一片。修仙之人五感敏锐，魏婴的牙龈咯吱声靠的那般近，自然也会被扑捉到。魏婴反应过来，脸上也带了些懊恼。接，周云捂住魏婴的嘴，周云扯着魏婴钻进了一处小山洞中。魏婴眨了眨眼，示意自己听到外面有人了。那位姑奶奶又折腾了，别乱说话，赶紧去找那些东西吧。穿着劲装的两名金家修士互相推搡着离去。真晦气，这天气去哪里找蛇？还多嘴，命要不要了？走走走，蓝公子，不如我随你长辈一般唤你忘机可否？天天喊你蓝公子，也生疏得很。祁阳颇有几分自来熟的性子，对于认可的人都是连名带姓的喊。这姑苏兰是二公子自己要是像魏婴一般直接喊名，未免也过于亲昵了。自是可以蓝忘机微微颔首，祁阳是魏婴的长辈，如此称呼自己自然是应该的。祁阳带着蓝忘机偷偷潜入自己不久前发现的地窖，此处地窖极为隐蔽，和那些贴着酒窖的地方不同。地窖里面堆着密密麻麻的酒坛，一排一排罗列着。蓝忘机闻了一下空气中弥漫的酒香，下意识蹙起了眉头，自己似乎闻到了若有若无的腐蚀味，但仔细分辨又很快消失不见，掩藏在浓烈的酒香下面。祁阳用力地抽了抽鼻子，酒香浓稠但又清爽，还夹杂着枸杞的味道，不禁感慨道：都是上好的酒啊，倒是可以带一些走。祁阳拔出一个酒坛的塞子，凑到坛子边上，用食指沾了一滴酒，放入嘴里细细品尝。猛烈的口感与其清爽的酒香形成两种强烈的比对，确实是好酒。忘机，你找找这些酒坛下层还有堆着的那层有没有符咒，有些老狐狸可狡猾着呢，会用障眼法迷惑来人。酒是好酒，就那层不一定是酒。祁阳拿起刚刚品尝的酒坛搬到了一侧，对着蓝忘机说道，同时又搬了几坛酒到边上，方便蓝忘机寻找。蓝忘机看着面前堆积如山的酒坛子，了一声，按着刚刚祁阳搬掉酒坛的位置，往里面将酒坛子推了出来。前辈，你可有闻到腐蚀味？蓝忘机毫不费力地将4、5坛酒一起搬了出来，转身间腰间佩戴的玉佩敲击在了酒坛子上。叮咚，无意间的碰撞，地窖内响起了清澈的回应。我没这个酒坛子。祁阳刚想回道，
听得清澈的碰撞声，立刻做出判断，刚刚撞击的那个酒坛子里面是空的。祁阳没有立刻打开酒盖，而是扶着坛身用力地摇了摇，里面同时传来叮咚的撞击声，还有浅浅的水声。前辈，此处有孔狼忘机快速锁定地窖内的异常之处。约莫在酒堆边上1米处墙上有一个微微凹陷的孔，若非仔细端详，极易忽略。如果那个空坛子里是钥匙，那这墙背后应该有暗门。忘机，你来开门。我先进去。祁阳没有选择打开酒坛，从里面拿出来，而是直接将酒坛子摔在了地上。里面的液体接触到地面时，迅速响起滋滋的声音，冒起了阵阵白烟。